不为自己求安乐，但愿众生得离苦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禅语，禅语伴您聆听佛音，平息烦恼，安顿身心。今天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，这个故事的主人公是一个不孝儿子。这个儿子做了什么事儿呢？他竟给活着的父亲烧纸钱。但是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做这种丧尽天良的事，必定会遭到报应的。果然，他家里当天晚上就出事儿了。故事的发展究竟是什么样子的呢？请看，这是2012年发生的事儿。在我们这儿鼓楼南不远有一家店铺，因为老主人的辛勤打理，小店生意十分红火。后来老伴去世几年之后，老主人觉得生活虽比较富裕，但是总缺一个说话的人，于是又找了一个老伴，也是一个很好的人。但老主人的儿子却极力反对父亲再娶，为此经常发脾气摔东西，动不动就又打又骂。这个儿子投胎是个女儿，就因为是个女儿，这个儿子十分不喜欢她，包括他的儿媳也不喜欢这个女儿。后来又偷生了个儿子，这下女儿就更没有地位了，一天到晚帮家里干活，有时作业都没有时间做。自从老先生添了个孙子后，他儿子就更加变本加厉了。没办法，老先生把小店给了儿子，自己和老伴租房子住。但儿子还是不放过老两口，时常打上门去。快过年了，儿子不但没给老先生送过年的东西，相反，却在老先生的门口烧了给死人才烧的纸。这个行为太恶劣了，当时的街坊都看不过去，但也是敢怒不敢言，毕竟这也不是自己家的事儿。又一天，儿子又跑到老先生的出租屋前给老先生烧了纸，结果当天晚上他自己住的小店就发生了火灾。原因是他把电炉子放在床下取暖，时间长了把被褥烤着了，火着得很大了。他才发现，因为小铺里放的东西很多，晚上他又把摩托车放到了门口，结果费了很大的劲才逃了出去。他只救出了他媳妇儿和小儿子，他女儿在屋里又哭又叫，他也没有去救。幸亏消防队和街坊的帮助把他女儿救了出来，但店铺全完了。这个不孝的儿子和他的小儿子也因烧伤过重死了，女儿因睡在了另一个墙角而没被烧死，但也被烧伤，儿媳妇也被烧伤严重。事后很长时间，这个儿媳妇才明白是怎么回事，后悔啊。可惜世上没有后悔药吃，如此不孝，天理难容，受此恶报也是自作自受。父母是我们生命的源头，给了我们生命，辛辛苦苦把我们抚养成人，做人应有感恩之心，知恩图报才是合乎天理的，否则连禽兽都不如，禽兽还有乌鸦反哺、羔羊跪乳的呢。故事里的儿子大逆不道，竟做出了打骂父亲、烧纸给父亲的恶行，这不是诅咒自己的父亲吗？无疑也是把自己的生命之源切断了，自断源头，那落得个死于火灾也是因果报应。除了这位男子，还有一位不孝子的事也应当让我们反省。这位不孝子上坟时烧报纸糊弄过世的父母，最终老人的父亲气不过，竟回到阳世亲自找道理了。这个故事是这样的，钱生利的母亲去年正月初三去世了，考虑到当时刚过完春节，钱生利就把他母亲的骨灰寄存在殡仪馆，到了清明节才跟他父亲的骨灰合葬在了一起。今年的清明节又到了，钱生利也有大半年没去墓地给他父母上坟了，就连他母亲一周年忌日，钱生利都没去上坟祭奠。以前偶尔去给他父亲上坟，钱生利连烧纸都舍不得买，他竟拿家里没用的旧报纸去糊弄他爹，为此邻居都说他是个不孝之子。年近五十的钱生利有两个姐姐，都嫁在了法国，他两个姐姐都很富裕，钱生利的父亲去世时买的那块墓地
都是他两个姐姐出的钱。钱胜利借口孩子刚结婚，家里没钱，他一分钱也没出。去年钱胜利的母亲去世时，钱胜利的两个姐姐第一时间就赶了回来。考虑到母亲生前一直跟弟弟生活，他的两个姐姐包揽了一切丧葬费用。临走时，一人还给钱胜利留下了20000块钱。自从母亲去世后，每到忌日，钱胜利的两个姐姐都会寄钱过来，还打过电话来嘱咐弟弟一定去给父母上坟。钱胜利每次都答应得很痛快，可到了日子，他就借口忙或单位不给假，上坟一事也就不了了之了。在天安小区，一提起钱胜利，没有一个说他好的，他的不孝顺和抠门是出了名的。钱胜利的父母去世前，他没给过老人一个好脸色，没给老人买过一口好吃的，还总想方设法跟父母要钱。特别是钱胜利的媳妇，那才不是个东西，经常无端无故责骂老人。她婆婆临去世前说想吃个肉包子，钱胜利的媳妇都没有满足老人的要求。3月27日，钱胜利法国的两个姐姐就把20000块钱打到了钱胜利的银行卡上，拜托弟弟买个大花篮，还要求弟弟和弟妹都去上坟，要看到上坟的照片和视频。平时总糊弄他的两个姐姐每次都说去上坟了，反正他去世的父母也不会告状了。这次两个姐姐多了个心眼，要看照片和视频，知道这回是无法再糊弄了。钱胜利跟他媳妇商量了一下，在鲜花店买了一个特价花篮，买了几样特价水果，买了一块廉价毛巾和一刀烧纸，提前一天就来到了市郊的陵园祭祀他亡故的父母。清明前那天天气格外好，真的是蓝天白云晴空万里，温度也从5-6度一下子穿到了14-15度。钱胜利以为前一天来上坟，陵园的人不会太多，以免碰到熟人被熟人奚落。令他两口子没想到的是，提前一天来陵园的人也很多，来陵园的人就跟赶庙会似的，墓地的鲜花贡品随处可见。钱胜利和他媳妇来到墓碑前，放好花篮，摆好供果。钱胜利让他媳妇拿毛巾擦拭墓碑上的灰尘，他用手机拍照录像，让他媳妇做完了样子。钱胜利又把手机递给他媳妇，他自己跪在地上点燃了纸钱，嘴里还念叨着让他父母可劲儿花钱，不要舍不得。钱胜利正念念有词，突然间听到了说话声：“老伴儿啊，你走得早，咱们这个畜生儿子不孝顺呢，那儿媳妇更不是个东西，没给我一个好脸色，没给我过一口好吃的，动不动还骂我。你死了这么多年，那个畜生儿子很少来给上坟烧纸，就算偶尔来一次，他也拿报纸糊弄你。你要是有灵，就狠狠教训教训这两个不孝的狗东西。”猛然听到这个声音，钱胜利心里一激灵，这声音咋这么熟悉呢？越听越像他母亲的声音。钱胜利正听得浑身发冷，他媳妇突然用脚踢了钱胜利一脚，磕磕巴巴地说道：“老钱，你听，这声音咋这么像咱妈的声音？”钱胜利正吓得浑身发抖了，突然被媳妇踢了一脚，又听了他媳妇的话，钱胜利吓得浑身一哆嗦，一泡尿全都撒在了裤子里。钱胜利两口子正吓得不知所措，突然又听到他母亲的哭声：“老头子，哎，你在那边好好的就行，过不了一年半载，我就去陪你。”悲伤凄凉的哭声惊得钱胜利汗毛都直竖，他抬头往前一看，只见一位白发苍苍的老大娘正坐在近前的一座墓碑前，一边烧纸钱一边啼哭。弄明白了事情的真相，钱胜利慌忙站起来，扯了他媳妇儿一把，用手指了指那位痛哭的老人。钱胜利的媳妇儿仔细一看，扑通一下子坐在地上，原来他看花眼了，
钱胜利的媳妇把痛哭的那位老人当成了她死去的婆婆。怎么回的家，钱胜利两口子已经不晓得了。回到家后，钱胜利就像丢了魂儿一样，总是坐立不安的，头疼得很厉害，还发起了高烧。当晚，钱胜利的媳妇儿也发起了高烧，整整一夜都没有退烧。清明节一大早，钱胜利两口子都去了医院。事后，知情人都说，钱胜利两口子这是遭了报应了，是他亡故的父母找上门来了。因果轮回真实不虚，我们念佛人应当在生活中爱子女、爱父母、爱家人呢，这样才是最好的积福方法。俗话说，家和万事兴，就是这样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观看。禅语陪您聆听佛音，平息烦恼，安顿身心。如果您也喜欢本期内容，请给我点个赞，还可以在右下角点击订阅或者分享给您的朋友。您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，咱们下期再见。